师说了，机会来了，机会来了。先向老师在那里，先老师好，还有各位志工的师兄师姐，你们好，还有各位的同学，晚上好。我3岁就出道了，所以职业病就是唱歌讲话。前一阵子也出一张专辑，也是在做公益的，所以我不断在找，就是上个月知道有长征学，我就记起来了，这次一定要来上课，所以花了6天的时间来上课。那也很高兴我能够认识长征学。那这几天我的感觉呢，就是除了老师的很专心的教课，很有耐心来教导我们之外，还有那个志工的师兄师姐，他们要为我们开穴，然后还有服务一些像找日资啊，或是说很多事情要询问他们。所以今天是最后一天，我们来一次很热烈的掌声，谢谢一下那个志工的师兄师姐。我就是因为气管过敏，所以才来找长征学。那我分享说，前天有一个师兄，我在开学的时候跟我讲话，他就帮我开学。他用了5号，就是还有一手带喉咙帮我开学。然后我静静的在享受一下，感受了，说这个气是怎么来的。那眼睛闭上，真的有感觉呢。那个气就是一股一股，就是这样，是没有声音的，就是感觉就是一股一股的，从喉咙就会热起来，然后喉咙就缓和了。因为喉咙很干痒，气管很过敏。刚刚呢，所以我昨天回去，我去运动1个小时。平常我运动前面跑的时候都会咳嗽，可是我昨天做完，师兄帮我做了半个小时，我一路从这边撑到去跑步1个小时，一直到早上去吃一个花生，才痒才咳嗽，后来都没有咳。那刚刚我要出场的时候，师兄在帮我调。我也是闭下眼睛，在慢慢的感受这个宇宙能量，真的是不可思议。这喉咙除了是有一股暖暖的那个，好讲暖就好了，就这样，哗哗哗哗哗，这个喉咙就不会变得那么干那么痒。那我现在上台会讲，是因为我很胖，我今天穿短裙。那其实我喉咙都改善了，这6天让我受益良多。那在这里跟各位同学分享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今天这6天受到的收到的这么好的这个能量这个所以请大家回去要多多练功，要可以救自己，也可以帮助别人。另外要分享一件事情，就是说长征学呢，不只是帮助我们，他也在常常为那个弱势的那个义工弱势的团体呀，或是什么那个劳工们去争取他的权利耶。不信你们上网看，这个不能乱想，现在都有根据。除了这样子之外，老师给我们这么大的、这么好的、这么舒适的一个场地给我们上课，你知道1天的租金是多少吗？1
1万哦。听说之前是3000块，这么1万。那老师这么的慈悲，义工这么有爱心来帮我们服务，我希望说各位同学们，我们等一下出去，是否可以发自一点点的爱心？因为外面有一个纸箱，不管你是100或500、1000都可以。你看，这个6天，每天场租就1万5，还有义工的吃饭。你别看我这样子，我跟老师一样，我很爱问，我就去调查啊，是真的吗？真的，义工要吃饭，然后义工的师兄他们把这样的事情搁着，全部来这边帮助我们6天呢，所以我们发一下慈悲心，不管是多少钱，那个外面的那个水洗的香，你是水洗、随心、随意都 OK 的，100、500、1000都可以。反正这些钱，老师对我们的教导、对我们的帮忙，我们总是要表示一点点意思嘛，这样的唐僧学才能够继续成长下去啊。不然如果是如果说没有人支持的话，这些场地费还有所有的开销哪里来的呢？所以说，这个是我个人的感想。我相信今天的同学们，你们应该是跟我一样，都有慈悲心。你今天所做，不管是100、500、1000上面的菩萨还有阿难，他们都看得到。真的，我以前不相信，我也去调查过。你不管你做多少，他上面就帮你记起来。以后我们回老家，他就一件一件的算。你某些日子做100，你做1000，你做5万，这样可以算账。那相对的，你做坏事，他也是跟你算。你什么设计杀人放火，你什么是搬弄是非，是真的有因果的。我们如果是布施一点点，然后可以来支持这个长生学，可以继续来发扬下去。那发自慈悲心，真的很快乐哎！你不相信？不管你多少钱投入在心香的时候，你心里想说，我是在做善事，你再做下去，你真的会很开心。每当做一件善事，你真的回去很开心。我有一阵子是心情很不好，但是我从小我是家里贫穷，我也是很喜欢做善事的人，但是尽我能力嘛。可是我每当很郁闷的时候，我去做善事，回来那个晚上一直想，我在投钱那一刻的那个感觉，这钱可以拿去干嘛？人家要磕个菩萨要可以买一些米让这个所有的师他们吃，就真的很开心。那天晚上就不会失眠了，是真的管用。所以请各位呢大家要多多的学习，多练功，包括我了。我希望我的气管能够治好，因为我也是喜欢在做公益的。但我今天是不方便，下次有机会的话，我所卖的专辑我全部要100张，全部要布施给长生学。专辑是一套有2张，1张是500，里面都劝人为善的，有4首流行歌，2首国语的，2首闽南语的，都是劝人不要执着，要放下，怎么不懂得感恩，有慈悲心，所以里面都没有爱情的，而且有大悲咒，有些年纪大的诵经啊，可以放，而且那个有大悲咒是闽南语我念的哦。还有心经也是我念的哦，我自己在10几年没有工作，但是我却贷款来花了200-300万来出这张专辑，要跟大家结缘。所以今天
老师说了，机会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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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所以我来这里，把我的这6天所学的，还有我一点点就是想做的事情来告诉大家。大家如果是上那个比如你粉丝团就可以买一套是500，然后是如果卖到100张，最好是在长庚学啊，因为100张我就要复制出去嘛，我这真的这样比较干脆嘛。好的，那不耽误大家了，我最后祝福大家，赶快回家要做功课，不要徒劳，可以救自己，可以救别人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平安喜乐，谢谢您，再见。